修了这么多年奔驰呢，我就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车辆的销售价格越高的车辆，其实售后的过程当中，它的维修是越多的，就是问题越多，而且呢，维修费用它跟那个车的价格也是成比例的增加。比如说这台大 G G63，我们来看一个问题，10万公里都不到。你看这种独立悬挂，我们说改了以后呢，开起来更加优越，就是操控感比较好啊，包括减震器啊、底盘没有老款这么硬，这些东西做改了以后呢，你看新的问题又产生了。你说这个臂，这种胶套来看一下，10万公里不到，这个胶套的有点像那个164的奔驰的 GL， 还有就是166底盘的 GL 的那种，你看这种三角臂的后胶套完全都已经脱开了，你看烂掉了。刚才我查了一下呢，我说尝试去换一下这个胶套，结果奔驰不单独提供这个胶套，需要换这个臂，这个臂几大千。但是呢，这个胶套跟这个胶套可以单独提供，关键是这两个胶套一般又不会坏啊，一般坏的就是它，你说怎么搞？我是跟客户说呢，还是不说啊？这是第一个问题啊。然后第二一个问题就是曲轴后油封，10万公里不到，来看一下，这不是油底壳漏油哦，这是上边在漏，你看这个地方漏，曲轴后油封在漏100%，也算是177的这款车的一个通病。